能看到这个视频的，你可以不用划走了。你收到一名最真实的地铁跑酷主播，金币钥匙少的回复1，限量的滑板少的给我回复2，酷炫好看人物少的给我回复3。最后呢，要像这个兔兔这样，我可以优先给你们安排。好了，都做到了吧？我现在教你们如何领取兑换码。左下角这个小雪花看到了吗？点进去，找到自己喜欢的人物，然后点这里下载，一定要选高清下载，然后来到我的评论区，点开这个笑脸，再点这个加号，找到你刚刚保存的人物，最后发送出来，这样就升级成功了。我一会儿一个个安排，人物少的、滑板少的可以来试试。